曹操真的屠了徐州几十万人，导致泗水断流吗？这和曹操的企业文化有关系吗？徐州军非常强悍，但为什么会败？到底是什么引擎导致徐州军变弱？既然徐州军很弱，那曹操为什么打不下徐州潭县？刘备的出现对于曹操打徐州到底有没有影响？好，这里是超硬核干货连载《三国蜀汉传》的第十集。看图，曹操打徐州分为上中下三路，中路军是于禁军，他独立领兵进攻徐州彭城国的广济县，打了广济县后，于禁南下到了下路，攻击徐州彭城国的治所彭城县。下路是曹操本镇大军，曹仁督骑兵为先锋，跟着曹操连克十余城。由于史料没有记载这十余城的名字，所以地图上无法标注。曹操本镇在克十余城后，也到了彭城国治所彭城县。曹仁中途离开大军，独立领兵去攻击陶谦的将领吕游，然后再合围彭城县。曹操、曹仁、于禁三军合围彭城。注意合围这两个字，看三国的时候如果看到东吴军、刘备军合围，那无所谓，爱合就合，大脑可以自动忽略这两个字。但如果看到曹军合围，那完了，那就是晴天霹雳般的存在，灭顶之灾。这位说了，咋了？曹军的合围战术很牛叉吗？不是战术牛叉，是企业文化牛叉。曹操定的企业文化是，我打哪个城，在我前期正常进攻的时候你可以投降，但我各路兵马汇聚对你形成合围的时候，对不起，此时的你没有任何投降的机会了。无论你是什么举措，只要我攻破城池，全部坑杀。注意，是全部坑杀。这个企业文化叫围而不设，它的作用是威吓敌人，迫使敌人快速投降。坑杀一城能震慑周边的几个城，迫使他们都快速投降。所以曹操能够快速打下这么大的疆土，与这个企业文化的作用非常大。我们常常会炫耀曹操的战绩，却并不知道许多光辉战绩背后的黑暗。三国漫画《火凤燎原》里把这个设计成了郭嘉的黑暗兵法。那我们回到历史上，曹操一伐徐州，曹操自己打彭城县的时候没事，等到于禁和曹仁都到了，好，形成合围，不给投降了，全部坑杀。有人说了，我记得于禁人蛮好的，他也能跟着曹操干这种事吗？最有趣的是，曹操的这个企业文化之所以被后人知道，恰恰是从于禁之口。于禁和众将一起打仗，合围敌人，打完后敌人的主将没有杀，被安排要押送给曹操，让曹操来定夺。于禁不干了，杠起来了，说哎，你们怎么回事？你们不知道主公的企业文化吗？围而后降者不赦，这是规矩。这个敌人的主将是我的朋友，但不能因为是我的朋友就坏了企业文化呀，规矩就是规矩，按规矩办，合围后再投降的那就得死，必须死，管他是谁。于禁于是亲自与自己的这个敌将朋友诀别，然后下令杀了他。这事儿呢，曹操听到后叹息说，这个敌将呀，如果是向我投降不一定会死，结果呢他偏偏是向于禁投降，这就是命呀。也许陶谦不懂曹操的企业文化，或许陶谦认为彭城能扛得住，结果是合围前没投降，合围后全坑杀。因为董卓之乱后有大量的人口往徐州跑，这导致彭城县的人口很多，这曹操一屠，按史料记载坑杀男女数十万口于泗水，水为不流。这个数十万口几个字引发了重大的争议。曹操黑说，都看啊，看这魔王吧，能杀数十万人还是人吗？曹操粉说，你们不觉得这个数字不靠谱吗？明显是假的呀，蜀汉投降的时候全部蜀汉的户籍人口才90万人，曹操杀一个县，这个县怎么可能有几十万人呢？咋可能呢？还泗水为之不流，扯不扯呀？能让河水不流骗小孩呢？这一切明显都是假的，是故意抹黑曹操。我来解答一下这个争议，两点争议：一，数十万口这个数字真的假的；二，泗水不流这个说法真的假的。先说一，为什么会有争议？这是因为大家不知道曹操的另一个企业文化，叫斩杀成实。啥意思呢？就是曹军所有的斩杀成绩对外宣布的时候都要成个实。比如斩杀对方1000人，那就宣传斩杀10000人，其实呢还没1000人，可能是斩杀几百人，低级军官凑个整往上报，虚报为1000人，统帅汇报呢直接写10000多万余，从几百人一下就夸张到10000多。有人说了，曹操不管吗？哦，你弄错了，这是曹操要求的。有个官员叫国渊，他汇报战绩的时候没有成语实，曹操还不干了呢，说你咋不成实呢？你咋那么成实呢？瞎说瞎实话。这位说了，曹操这么干是为什么呀？
震慑敌军呀。你再结合围而不赦放在一起看，曹操坑杀一个城里4万多人，为什么是4万呢？因为当时一个县如果人口不到1万户，那是小县，管理者叫县长；如果超过1万户，那是大县，管理者叫县令。所以一般一个大县都有1万户人，一户人家一般是3到4口人。比如蜀汉投降的时候是28万户，94万人，平均一家是3.3571口人。那彭城县是大县，再加上逃亡点的流民，一共有4万多人，很正常。曹操全部坑杀，然后在战报成语个十，那就是40万，对外宣称数十万。徐州旁边的其他县一听，我的天呀，彭城被斩杀了数十万呀，吓死了。这曹操在进攻其他县的时候，对方还敢不投降吗？那泗水不流呢，就是个形容词，夸张手法。公孙瓒在渤海大战黄巾军，斩首3万，史料形容叫流血丹水，说血把河水都染红了。所以泗水不流，河水染红，这都是形容词而已，没必要深究。我们继续看曹操。曹操屠了彭城县后，向东北方向进攻，去打陶谦的治所徐州东海郡的郯城县，这是陶谦的首都。打法跟打彭城一样，曹操本阵大军先正常进攻，然后等待队友来形成合围。队友是谁呢？我猜测是上路军，曹仁的军队。史料记载，曹仁在这里还不是统帅，他是跟从别人来进攻的。许多人本能的以为是跟从曹操来进攻，我以前也这么认为，但研究地图我发现，曹操打完彭城后，大军不可能在北上绕路，应该是直接攻击陶谦的心脏郯城县，派机动性最强的曹仁骑兵军团北上到上路去攻打费县开阳一带，从上路过来形成合围，这样才能南北夹攻郯县，以此切断郯县南北处的犄角队友，切断其来自南北的补给线。史料说曹仁跟从作战，从上路来看，那曹仁是跟从谁呢？答案是袁绍军。袁绍是总公司，曹操是分公司。曹操兖州时代所有的仗都是和袁绍军一起打的，打黑山军的余毒和袁绍一起，挡住善金刘备陶谦联军那是和袁绍一起，挡住袁术金上黑山军于富罗那还是和袁绍一起，一步步把袁术赶出兖州地界那还是和袁绍一起，包括后面兖州打吕布，把吕布赶出兖州那还是和袁绍一起。一般说是袁曹联军，但事实上曹操弱袁绍强，其实袁绍才是主力军，曹操是配合。所以我们来看打徐州问题，其实这里也是袁曹一起。有人说了，证据呢？证据就是朱琳，朱琳传记载，太祖征陶谦，袁绍使朱琳督三营助太祖，战有功，看见没有？曹操打陶谦，袁绍派朱琳带了3个营来帮助曹操。这位说了，3个营，3000人而已嘛，你还说袁绍是主力？再看打完后，绍所遣诸将各罢归，袁绍派遣的各位将领都回去找袁绍复命了，唯独朱琳不走，留在曹操这里了，不回去了。重点是这个诸将，朱琳只是袁绍派来的诸将之一。假设袁绍派来4个将，每人带3000兵，一共12000，打完了3个将各带3000兵回去了，朱琳带着3000兵不走了，留在曹操这了，逻辑通了吗？所以曹仁是跟着谁来的呢？是跟着袁绍军诸将。这位说了，你说过曹仁打过22仗，胜19仗，战绩很好，为什么不能独立领兵？为什么要跟袁绍军一起搞得像小弟一样？这是因为大家并不了解费县开阳这些地方的敌人是谁。先看费县，三国志陶谦传记载，下邳雀轩聚众数千人，自称天子，徐州牧陶谦与之共举兵，取泰山华费，说下邳贼寇自称天子，陶谦没有去讨伐下邳天子军，反而与他们联合了，一起去打曹操的地盘，打下了华县、费县。那我们来看曹仁打的是哪？从攻费华，打的就是费县和华县。简单点说，这里原本是曹操的地盘，被陶谦和下邳天子军打下来了，然后驻军在这里，现在袁绍军来为曹操收复失地，曹仁的骑兵团机动性最强，速度最快，赶紧过来协助袁绍军，给带带路呀，讲解讲解地形呀，对吧？华县、费县驻守的应该是下邳天子军，打完他们过后，北路继续进攻来打开阳县。谁在开阳呢？再看三国志，黄巾起臧霸与陶谦击破之，拜齐都尉，遂收兵于徐州，与孙观、吴敦、营里等并聚众，臧霸为帅，屯于开阳。也就是陶谦和泰山贼寇臧霸联合一起打黄巾军，然后陶谦允许贼寇臧霸驻守在徐州琅琊国的开阳县，诸葛亮就是琅琊国的，但不是开阳县，是阳都县。
大家发现没有，陶谦和泰山贼寇联盟打黄巾军，陶谦和下邳贼寇联盟打曹操。为什么陶谦那么喜欢和贼寇联盟？我们记忆中的陶谦是个文弱儒雅的好老头，一个文弱儒雅的好老头怎么那么喜欢和贼寇联盟呢？这是个重要信息，也是陶谦为什么会死，刘备为什么会取代陶谦的关键点之一。我们先按下不表，继续看袁绍军带着曹仁打仗。他们先是在费县华县打下邳天子军，然后在开阳打张霸、孙观、吴敦、营里，然后再打寂寞县。寂寞下面就是郯县，距离郯县很近。史料记载曹军大军围攻郯县，我认为上路的袁绍军和曹仁军应该是南下参与了合围郯县。有人说了，行了，我懂了，郯县没有机会了，被攻破了，然后全部坑杀了。曹操也是这么想的，然而事与愿违，南北两路大军上下合围郯县，愣是没有打下来，啃不动。曹操也无语了，为啥没打下来呢？按道理说刚屠完彭城，对外说斩杀了数十万，这郯县的人不害怕吗？都意志力这么强大的吗？然后我曹操部署上下一起进攻，北路和南路都被我切断了，郯县有什么指望吗？怎么就那么坚强呢？这个问题困扰了许多人，我小时候也被这个问题困扰，同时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困扰着我，陶谦军为什么这么菜，被曹操打成这样。小时候看演义，感觉陶谦没什么好厉害的，将领也不强，自己就是个儒雅老头，不会打仗，徐州军贼弱。但事实上陶谦是丹阳人，当地盛产丹阳兵，陶谦的岳父曾当过胶州的太守，在当地是号人物，所以陶谦有机会被举茂才当县令当刺史，以扬武都尉的身份跟随黄甫松打西凉，又与参军的身份跟随张温打西凉，这叫不会打仗。然后陶谦带着丹阳兵去徐州当刺史，丹阳兵大多是山越野蛮人，所以陶谦和泰山贼合作，和下邳贼合作，大破黄巾军，大破曹军，猛得一塌糊涂。打仗打的是什么？统帅能力、士兵素质以及后勤保障。陶谦的能力、丹阳山越兵的素质都已经讲了，说到后勤，徐州富裕呀，有钱呀。有人说了，像你说的陶谦啥啥都强，那怎么被曹操打成这样呢？因为陶谦的丹阳心腹里面有一个佛教爱好者，他原本的任务是负责徐州的广明郡、下邳郡、彭城国三个地方的运输。徐州一共五个郡，琅琊、东海、广陵、下邳、彭城五个郡，他负责三个郡的运输，也就是徐州 60% 的运输掌握在他的手里。结果他来个卷包会跑路了，带着三个地方的钱粮去修建佛塔、找信徒、开 party、 各种挥霍。注意啊，他带跑的是广陵郡、下邳郡、彭城国郡三个地方的钱粮。曹操之前合围屠城的是哪？那就是徐州的彭城国、彭城县呀。彭城国的钱粮被内卫卷跑了，士兵吃啥？怎么挡得住曹操？那彭城可不是被吊打吗？但现在曹操合围的是哪？东海郡的郯县。东海郡的全粮又没有被内卫卷跑，有充足的后勤保障，而且这里是陶谦的心脏，防御数值那垒的是高高的。而且二伐陶谦的时候，史料记载的很清楚，守卫陶谦的是丹阳兵统帅曹豹指挥的丹阳山越，陶谦的主力军。看演义，这个曹豹是个无关紧要的人，但在历史上，在陶谦徐州时代，他是陶谦的左膀右臂，重中之重的人物，也是未来对刘备造成重挫的重要人物。回到一发徐州的郯县，曹操啃不动，即便是南北进攻依然啃不动。而且注意一点，曹操是从南北过来进攻，也就是南边和北边已经没有援军了，但这不代表东边和西边没有呀。尤其是东边，郯县向东有个渠县，这里有个名人，他叫糜竺，祖世获职，同克万人，资产巨亿，大财主。如果他从东边不断的来援助郯县，曹操不就更不容易击破郯县了吗？有人说，切，不就是个财主吗？曹操直接打了他不就完了吗？注意，第一，他不光是大财主，他是徐州最大的财主，而且他能当徐州别驾，徐州州府的第一大吏。我经常说，别驾至中都是本地的顶级家族才能当的。第二，汉末的财主和后来的财主不一样，汉末的财主有地、有佃户、有部曲，也就是他有私兵，这样的人糜家有上万。而且糜家有钱啊，私兵的复甲率那可能比曹操的正规军还要高。你一支军队也许只有 30% 的人有甲，糜家的私兵可能人人都有甲。打仗最关键的不是刀剑，是铠甲，有没有铠甲是战斗力的核心。全员铠甲那就是精锐，
糜家真抽出来5000精兵，你曹操来15000的常规军也不一定打得过人家，而且人家是主场作战，并且像这种家族在当地振臂一挥，附近聚集几千户少年，那个玩意一样，不然凭啥人家是别驾呢？郯县的东边是糜家的大本营，所以曹军不好弄。所以曹军第二次北伐的时候，先不管郯县，直扑东海郡深处，然后再掉过头来打郯县。我猜测就是第一次北伐被东海糜家搞怕了，所以第二次打徐州，先要一口气干掉糜家，直奔东海郡深处。好，我解释了为什么曹军连战连胜，因为徐州 60% 的钱粮被卷跑了，也解释了为什么曹军啃不动郯县，逻辑说明白了吧？现在曹军怎么办呢？新问题出现了，曹军的粮食不够了。打仗粮食是重中之重，如果后勤能源源不断，那你随便打随便浪，但如果不是那么富裕的，那就得盘算的打，思考的打，攻下城池，城池里有敌人的粮食，我可以奶自己一口，然后继续打下一个，如果攻不下城池，可以附近掠夺一些村庄，小小的奶自己一口，那如果遭遇到敌人坚壁清野，那是啥也奶不了呀。孙权打合肥就吃这个亏，合肥以南全部被坚壁清野了，没有粮食可以抢，曹军并不富裕，指望打进城池奶自己一口呢，结果因为徐州 60% 的钱粮被那位爱好者卷包会跑了，曹军打彭城，彭城里也没有粮呀，曹军根本没奶上，饿着肚子打郯县，郯县又打不下来，就一直挨饿，现在粮食眼看见底了，咋办呀？曹操打算撤了，临走前做最后的挣扎，下令驻守在彭城的军队给我南下去屠徐州下邳国的城池，那个彭城国没钱，估计下邳国有钱，去劫掠一下，劫掠到粮食给我们送来，再由去屠下邳城，可以再震慑一下郯县，威吓死他们，希望郯县能赶紧投降。曹操的这个计划按照逻辑来说是对的，但他并不知道那位卷包会爱好者他原本就是下邳国相呀，他带着 60% 的钱粮跑了，他自己是下邳国相，他能在下邳国给你剩下吗？你做梦呢。所以曹操先打了下邳国的曲绿县，打完了一看穷鬼啥也没有，这宝箱是空的，接着又打了下邳国的下丘县，打完再一看宝箱还是空的，再打下邳国的怀陵县，怎么还是空的？不是说徐州富裕吗？钱粮都哪去了？连开三个空宝箱，一怒之下都屠了。再看曹操本阵那边真扛不住了，真要饿死人了，撤，曹操所有的军队全军撤退，这就是一伐徐州。先后屠了彭城国的彭城县、下邳国的曲绿县、下丘县、怀陵县。有人说了，曹操军的兵力也不多，正规军的精力不用在打仗上，都屠城去了，那还有力气打仗吗？这就需要介绍一个前提元素了，清徐黄巾。清徐黄巾在青州、徐州一带劫掠，我之前说了，攻城战的高光时刻就是打清徐黄巾。陶谦联合泰山贼张霸打的也是清徐黄巾，后来这100万黄巾军投降了曹操，曹操和这100万黄巾军有共同的敌人，那就是陶谦。陶谦打过黄巾军又打过曹操，现在曹操带着黄巾军攻入徐州报仇来了。为什么带着黄巾军呢？一者是增加自己的兵力，二者是曹操也解决不了这100万人吃饭问题，这100万黄巾在兖州闹事怎么办？所以带着他们当中的主力去徐州，他们杀回来也是来报仇的，劫掠粮食，也一定程度上解决了吃饭问题。所以在徐州大规模屠杀的时候，不是正规军在屠杀，而是来报仇的黄巾军。当然谁也没有想到那位爱好者会卷包会跑了，曹操和黄巾军开了四个宝箱啥都没开出来，只能回去了。后来曹操用屯田的方式解决了100万黄巾军的吃饭问题，这也成为曹操能崛起能和袁绍抗衡的关键。无论什么时候，人口和粮食都是最最重要的资源。有人说了，刘备呢？刘备呢？刘备在哪？就在一伐陶谦，曹操久攻郯城不下的时候，陶谦派人向公孙瓒求救。徐州琅琊郡北边的邻居就是青州齐国，公孙瓒封的青州刺史田凯就在那里，田凯的手下就是刘备。于是田凯带着刘备以及其他将领来救援，前往郯县。这个时候正是曹操快饿死的时候，所以没几天曹操带着大军就撤退了。那么新问题来了，田凯带着刘备和其他将领有和曹军交火吗？有战功吗？史料没写。那我们看看演义是怎么写的。演义说田凯、孔融、刘备、关羽、张飞、赵云都来救援陶谦，其实历史上孔融和赵云没有来。演义说刘备带着张飞往里冲，撞见了于禁军，张飞和于禁打了几个回合，刘备手持双股剑命令全军突击，于禁败走。
历史上陶谦在郯县，刘备来救援郯县，并没有于禁攻击郯县的记载。相反，我认为曹仁可能配合了曹操合围郯县，所以这个地方如果换成张飞战曹仁，我认为是更合理的。接着演义说，由于刘备和曹操认识，刘备写信给曹操劝曹操退兵，曹操咋可能听刘备的呢？但是恰好此时曹操后院失火，基地被吕布端了，曹操急着退兵，就表面上卖了一个人情给刘备，意思是我给你刘备面子，我退兵了。正史里刘备没有给曹操写信，但曹操确实退兵了。曹操退兵是因为没有粮食了，曹操两次讨伐徐州，第一次退兵是因为没有粮食，第二次退兵才是基地被吕布给端了。演义里把两次合并成了一次，把第一次刘备来的时候曹操退兵给的理由是曹操第二次打徐州时因为吕布退兵的理由，属于拼接在一起，这叫历史裁缝。我个人认为刘备给曹操写信，而且曹操恰好要退兵卖刘备个面子，这个设计蛮不错的。曹操因为缺粮而退兵了，然后几个月后第二次又来了，那就和历史一样了，合理的弥补历史的空白处，这个我是支持的。演义里陶谦一看原来刘备那么牛，曹操都给面子，那就把徐州让给刘备吧，这样徐州的老百姓就安全了。那历史上是这样吗？陶谦真的是一个心系徐州百姓的文弱老头吗？陶谦真的会三让徐州，一遍遍的让刘备来当徐州老大吗？刘备又为什么彻底会脱离师兄公孙瓒势力？咱们下集详聊。